总统啊，这个日前啊说开放瘦肉精，民进党时代单追兵啊，在2007年就答应人家了，是有承诺的哈、哦。事实上，在2008年真正的承诺其实是马总统，他在总统大选前啊，去这个养猪人家 long stay， 他有讲这个瘦肉精是不开放的。好、哦，那么如今呢、啊，大家被逼的要吃瘦肉精，那么绿营的县市首长。啊，不要大家吃瘦肉精，连马政府都不同意，好、哦、要逼大家吃。那么现在要来看的，其实我们放过是在2008年马总统去 long stay， 来我们来看 VCR。满九下乡一早来到猪舍外面，换上了雨鞋，准备进行养猪初体验。只见他走进猪舍，有点手足无措，先观察猪农怎么做，才一样画葫芦。喂着喂着，突然把鼻子靠近，狂闻猪饲料。现场哄堂大笑，马英九话锋一转，抨击开放瘦肉精政策。所以我觉得政府不可以轻易放弃原来有的立场。啊，我觉得一个法治国家，政府一定要依法行政，不能够朝令夕改。养猪初体验，马英九只为了一排猪，之后又赶场去了。好，所以我现在是拿证据给大家看，马总统在2008啊总统大选前，他是不同意开放瘦肉精的，他怎么可以怪陈水扁？好，好，那么现在呢，我们要再来看的是，那么绿营执政的这个啊县市首长也要禁瘦肉精，不过今天最新的新闻是马政府啊是不愿意的，来我们来看 VCR。上个月初，瘦肉精美牛开放，山雨欲来。嘉义县长张花冠先站出来，和畜牧业者同声抗议。宜兰县长林聪贤也第一时间发动机关学校，含瘦肉精肉品通通禁买。县内生产的，这个部分，我们一定严加。禁止有这个瘦肉精的掺杂。现在眼看政院打算有条件开放，民进党代理主席高雄市长陈菊更火速发出召集令，包括绿营六个执政县市宜兰、云林、嘉义、台南、高雄、屏东，3月12号要在高雄开联合会议，严拟反瘦肉精美牛问题。我们会加强抽检，第二个部分我们会邀请肉品标示成分。民进党打算立法行政双管齐下，修法国会把关，六县市政府不排除不执行中央行政命令，以地方政府行政命令为优先，自行加强取缔。台南市政府已经购置一台仪器啊，那我们可以在卫生局里面就做这个瘦肉精的这个检查。那么二级政府在整个决策的过程里头的话，感受不到中央政府啊，大家是一起来面对这个问题。我们不希望这样子的瘦肉精这样子的政策进来。防堵瘦肉精美牛门户洞开，绿营地方首长拉起最后防线。好，那么这是今天最新的新闻哈。政府的文宣先下手，绿县市不可制定零检出，哈，这是今天苹果的即时新闻。那么这个行政新闻局啊，印制了总计25万份有关莱克多巴胺的这个宣传，明天起要在报纸的夹页，并随杂志分送给民众，哈。那么明确表，而且另外明确表明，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标准必须全国一致。依法属于中央权责，若由地方县市政府制定标准，易产生标准事权不一的纷争，形同先发制人，让反对莱克多巴胺美牛进口的绿营县市政府以后不能制定零检出。所以现在就是说，绿营的县市长不爱让他的民众吃，但是这个政府也是说我一定要逼你吃，意思是安尼吗？对，这是一个法律上啦，但是有效果无效果。嗯，地方会当不制定，
零检出的标准，嗯、但是地方又有管理通检验无？又有管理通检验？因为你标准是如果是三嘛，迄阵是讲要十嘛，我会当检验讲你有超过十无？你若我发现着，我讲我要甲你处理啊。所以地方政府会当去检验，但是地方政府虽然讲无零，迄十以下袂当处分你，但是我会当去查清查查，讲这间卖是吃是有瘦肉精的。你中央要怎讲，伊袂当去打。所以管法生法都无需要，中央政府你来甲这六个县市政府等于坐好啊，讲这件代志，你袂当讲你们这样不行哦，我要处分你，你凭什么去处理地方政府呢？是，很需要是。所以很多观众其实之前call in进来说啊。这个有瘦肉精给那680几万人投给马英九吃，我们不要吃了。689，对，我们这600多万人投给蔡英文，我们不吃了。洪毅，现在你没投给他，还是要吃啊？你泛绿的县长说我们不吃，还是要你吃啊？搞不好明天在宣传报纸宣夹报广告，个人跟你讲啊，瘦肉精夹给滴滴哦。洪毅，这个宣传没有用、因为各家民调做出来反对瘦肉精都70-80%以上啊、就算你要做什么有条件开放，反对也是60-70%啊、做夹报做什么用？这夹报最后最重要议题是什么？那苹果日报为什么会登？就是这个议题而已啊、就是要搞蓝绿对抗啊，要去呛说你绿色县市也是不能这样做。我同意国文大哥的看法，你县市首长要做这个事有很多方法啦、我相信所有的在他这个县里面，只要知道说这个首长的态度是这样，你会进口没有瘦肉精的牛肉。对，只是说这个东西让马英九很难看。洪毅，我们之前不是讲过吗？那以后要吃没瘦肉精的，要吃安全的，去哪里？开车去南部吃啊，宜兰就可以。对啊，去宜兰吃就好。去台北你会吃到有瘦肉精，这个让他们难看呐、今天为了要主要是那吃了瘦肉精都一旦宣传讲袂歹，所以明仔载来接到迄张，你的感觉像一款。那投马英九，那都是大家的钱呐、印一个无效的文宣，花大家的钱。你才过半吞呢。对啊，你想想看花多少钱？你知道我以前吼，我读亚东工专的时候，我一大早就去送报纸。你知道送报纸要弄？送报纸都叫做假报。假报，迄有钱通赚的。迄有钱结婚啊，我唔知结三角到五角，结结婚就是三角五角，三角五角安尼就对。无，迄是恁收哦。阮收。派报社，我会记得假报结婚哦，即马唔知过去结婚差不多，结结婚大概收到差不多2块。2块嘛吼，我知影，因为阮迄、那个啥，迄、那个派报社一定看较济嘛，一个互阮唔知三角到五角嘛，吼安尼。啊，所以啊，印证25万块嘛，爱钱吧。哎呀，爱成本啊。我意思是讲，啊，奈开哈济钱叫大家去食瘦肉精呢？伊是甚物款的心态？讲食瘦肉精这个代志要宣传，讲这是好的。嘿，我是，所以我还要补充一下，凭什么帮美牛宣传瘦肉精呢、为什么没有澳牛说铁、为什么没有台牛说铁？对，我们最近猪不是出问题吗？为什么没有台猪说铁？今天新闻局只帮一个国家的食品产品在做宣传，你不能这样子啊！澳洲、纽西兰人家也没有开放瘦肉精啊，那也可以说他的好啊。我的意思是说，为什么要帮美牛？纯粹一个商品在那边做宣传，我们新闻局是做这个事的吗？是，台湾今天已经宣布变成美国51个州了。要不然美国人的总统用台湾人的钱替美国牛肉底下推销，我被美国牛肉推销，总统安尼嘛无要紧，伊是基本咱食瘦肉精卖的，讲美牛咧，产瘦肉精的美国牛肉。一个台湾人的总统敢会做这种代志？我洪宇，你头讲到迄钱哦，我印象非常深刻。谢志伟过去做新闻局长，去用弹劾，为虾米？因为当入联，入联弹劾的理由是什么？讲入联是民进党的政策，不是国家的政策，所以不可以用公款被弹劾。那请问，这个是国民党的政策还是国家的政策？现在看起来是，还搞不好连国民党政策都是这样，这是马英九的政策，我还不见得是国民党的政策，嘛是用公家的钱啊。我请教马英九，你凭什么用台湾人的钱去宣传有掺瘦肉精的美国牛肉？你要用会使嘛？用你的东山嘛？恁东山足多嘛？我相信摕300亿、500亿唔是问题嘛？通通宣传嘛，没有问题的、那个我一句话都不会讲。你今天用的是人民纳税的钱，而且你宣传的是一件台湾大多数的人反对、无法度接受的代志，安尼硬要讲卡呢？即马好，真好，民进党的管市长为着要保护因的官民的健康，讲我买好你吃，结果国民党的中央政府讲，你连拒吃的权利都没有，你要给我，你还搞我吞落去，有瘦肉精你马上给他吞落去，因为我是中央，我权力很大。
现在是在比权利呢，不是在比赛说谁对我们的国民对人民的身体比较好呢。我觉得大家刚刚讲得很好，没关系啦，如果最后定出来是十 ppb， 民进党现实你也不需要去跟中央斗法，因为在法律上这确实你地方是卡不掉，有很多行政手段啦，很简单嘛，我就给你门口强制，我单县市地方单行法可以吧，你要标示，你门口店门口要标示本店卖的美国牛肉含瘦肉精多少 ppb， 哎，那我一定每一批都不敢，那你至少要标示说在十 ppb 以下，哦，你要标示清楚啊。那，国栋大哥讲，你可以去抽检啊，你给那是十对不？你十一、十二，我都给你发。你觉得这些做生意、做生意人，伊敢会，伊会希望讲管政府的卫生局，还是市政府卫生局，刚刚来检查吗？我相信他们会进没有瘦肉精的肉。就是啊，选后其实我也很少看再看到马政府的广告了。其实我是干嘛讲吼，嘛是爱给宣传过，好，譬如讲啊，人民吼喜迎油价上涨，汽油价都袂歹，对不？汽电价嘛袂歹啊，你们是嘛是为你好啊？我是觉得瘦肉精应该请林书豪代言的，因为我是干嘛讲吼，是安怎讲汽油价、汽电价袂歹，你知道？因为你个汽油大概都会减用嘛，节能减碳嘛，这有什么不好呢？对不对？啊，侯老师。其实哦，马政府，你看我今麦我为乡人为国，我勉励乡人为国。马英九今日出来这叫新闻局最宣传的，意思就讲吼，他一定要进了，一定要有这个鬼，无那有可能这法，台湾的这法案根本没有过啊，连这立法院的都还没有开始动的时阵，以前一定跟你讲哦，我一定意思就讲我一定要过，而且哦，就洪你讲的，我过了以后，恁大家袂使反抗哦，袂使反抗哦，像反抗计划嘛。为什么一定要出来讲这回？因为我顶个讲过，如果民进党、绿营这六县市联合起来有成效以后，我请问其他蓝营执政的县市班长，规个到时候整个这个选民的压力来吼，因完了爱跌嘴，到时爱硬要跌板，迄阵马英九的吼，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所谓这个瘦肉精的政策哦，可能在立法院想要过哦，更加困难。不要，我侯老师我不赞成。我觉得你这样讲太乐观。我是干嘛？立院的执政首长哦，都是硬，安尼所以无执政信赖感。我洪一教练，那马总统我大概假瘦肉精，到执政信赖感，那算你调总统。要有执政信任感，马英九明仔载发起的宣传口号讲吼，瘦肉精加了吼，会从三流变二流，安尼我就加了。哇哇，安尼我刚刚就有信赖感啊。我讲现在他最怕的是民众整个夹开被孤立给换。我认为绿营这个吼，先不要讲后面能不能成功，这个表态吼，这个象征力量就大。我无认为讲这些无好，这样我拢夹开要。你看那些一些蓝另外蓝营执政的县市，一定县市长，你看也惊未惊？民众没人换。你想看咪？即马调查是八十几趴无爱食瘦肉精嘞。选举的时我嘛是搁赢无你只咯。啊是啊是啊，啊即马无会选举啊嘞。我是希望明仔载文宣出来吼，千万不要说敢吃瘦肉精的是有水准的发烧，不敢吃瘦肉精的是没有水准的一哥啊！不要用这种分化的文宣。第二点哈，我现在那个教育部长蒋伟宁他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中小学生哈的营养午餐放心不会有瘦肉精。啊即马都嗨啊！我当时本来想说，他这个保证至少在绿营的六个县市可以做到，因为这六个县市县市首长坚持不让瘦肉精进来。可是现在如果连这六个县市都做不到，我请问这个保证未来怎么能够执行？未来你怎么晓得中小学生他吃到是没有瘦肉精的牛肉或者肉品？所以显然这个提法已经溃堤。这个一旦溃堤哦，我们之前常讲说，不是讲干了过完一代健康，还个过后一代。现在真的下一代的营养午餐真的都有瘦肉精，我刚刚我们叫不要掉。我请教你，今天我相信你也有看到在《自由时报》有一个投书了，对，伊就讲啊，官夫人们你们在哪里呀？对对对，我咧想讲官夫人们像周美青啦，哈，这个行政院长陈聪明太太啦，副院长是啥？江宜桦太太啦，哦。啊，副总统是吴敦义嘛？蔡英文。啊，副还有萧万长的太太嘛？啊，够陈宝基是农委会主委嘛？对。这人就出来开一个联合记者会，好，我们都喜欢瘦肉精，啊，你都说服力啊嘛？不可能啊！郑大哥，他们不会吃瘦肉精呐。啊，你看，他们绝对去买标示没有瘦肉精的肉品。你能到底蓝领执政县是天干啊？不可能。哎，洪宇。这所以咱小的未来区分成哈，吃瘦肉精跟不吃瘦肉精的，真正做 BI。你真的经济能力差，你可能就要选择去吃那个有瘦肉精。啊，文艺的人，该不会卡出来呢？
因为因关太太那不爱徛出来呢，伊冇子女啊。嘿，红姨，已经到时讲无要徛出来。哎，这老板最后一波啦。哦。就顶个大企业家跳出来停酒的公司，所以说老板要做谁要用的啊？到尾啊，真正官夫人全部一字排开，你还假说收入金的股票，你看。无啦，伊是讲哪无停酒的公司，讲台湾会乱，那即嘛是无假收入金台湾会乱。台湾卖乱啊。所以其实哦，你看国民党这规个是咧怕咧拼选举嘛，拼选战，用选战的规格在打嘛。第一个推给前朝啊，对啊，拼啊。本来即嘛上近的选举是六港。补选呢？伊这是，啊，这嘛是拼六港迄场哦。是啊，有收入就拼六港迄场哦。伊这的所谓的用选战的规格嘛，所以推给前朝嘛，讲这拼还是先讲开放的嘛，啊，这卖美国你又不安全，你怎讲台湾猪更不安全，甲你抹黑嘛？啊，第三就是用公款去浮选嘛，行政不中立嘛。伊这个物件，立法院的话都足清楚的啊，未使开放就未使开放啊。你若要宣传，你嘛爱讲，这卖是未使开，爱讲好清楚啊。但你这卖政府的政策。法律还没通过，你就开始在开放，这个很显然是一个违法的行政不中立的一个文宣广告嘛，所以看他打开公章啊，这要去要找美国啊修啊，所以你看今仔日马英九在讲啥，伊在讲啊，这中央地方事权统一，依法属于中央职责，地方袂使有白丁，会甲你强悍呢。我念几下，大家听，你看听下吐血袂啦？还是我真的再对不起啊，陈伟，我补充一下，我们不反美啦，我们没有人反美啦，哦。美国其实也曾经啊，在台湾的为的这个安全上出过力啦，我想搞不好美国在的时候也在看我们怎么反美，我们是反瘦肉精。是啊，那是反瘦肉精，大家拢反啊，应该是大家袂使食得到啊。南部执政的绿营执政的县市首长讲无爱好，也管市民食瘦肉精。马英九讲个啥？不可以啊，袂使，袂使啊，不准你嘛得食。安尼啊，是啊，我这有够可恶啦，我念几行啦吼。大家会记无？当时民进党咧执政，通用拼音，台北市长马英九坚持啊汉语拼音，变作一国两制无？迄时候马英九安怎讲？伊讲无啦，啊你中央若甲我台北市共，我咧就无问题啊。哦，安怎我若甲你无共，啊台北市人口15%，安尼嘛15%无共，然后有啥物影响？伊嘛是对抗中央啊，健保费拒缴啊，中央的政策，台北市长爱叫伊嘛歪叫啊。里长严选案。拍个大官会议去解说出来，宣布马英九是违宪，伊也无咧插理啊。SARS 的处理，咱就是讲温度安怎处理，几度安怎处理，马英九嘛是拢咧对抗党中央啊。啊，所以历史安尼看来是啥物人咧对抗党中央？民进党的管市长是徛伫人民市民的健康，徛出来讲，哎，这健康咱食品内容安全。这是本来就是属于地方自治的一个事项啊，本来地方就是有权来对他的相关的食品安全管理来做一个严谨的规定啊。你讲到义愤填膺，以用地方对抗中央，但是能够选总统一条啊，是是是。我刚陈委员讲的，陈委员讲的这两点，管严谨，这不会出来。对啊，咩？人以对抗党中央，但是人以执政有信赖感。恁讲我为着百姓的健康，但是恁执政无信赖感，所以我们要以马英九为师啊，效仿他的执政信赖感啊。所以你今晚哪边开始变？我们要对抗中央啊，这样才有执政信赖感。我是觉得马英九他也是很厉害，一酸情酸熬，伊一旦混也亏啦。我你这酸情你试看卖，信赖感才是我爱。所以我唔得讲，爱骗，爱骗丢。但是头下你讲执政的六官是要安尼做，甲中央要对抗哦，除了迄种想迄个办法，上重要是。百姓人民啦，最近我看还塑化剂的消费者基金会替伊了收本土社团哦，所有的球场哦，哇，就几十亿，七十几亿啊，七十几亿了。伊会让遐从塑化剂的遐公司吼会惊，你即嘛，如果若讲塑化剂这六关市的百姓，你若去食着了，嘛去检验着，马上委托，伊只进口牛肉遐厂商就紧张啊啦。应该惊济啦，伊唔是咧惊马英九，迄落用迄什么法律，什么10PPSP， 你若甲讲好，我若食到后摆，我会告你。我感觉说话机吼，咱若写个经验啦，阿妈就写对中国去啦，再滚几摆啦，阿你无代志。我三句清安都无半声，无你变做无你变有代志。三句清安，今只嘛是人咧背挂济，无半讲，无半讲。对咩？中国就要继续要跟你吃呢，所以我们民进党要学，要学太多了。陈委员谈到工作节重点，咱现行法律规定是瘦肉精零检出哦，你政府开一档宣传违法的代志，对啊，不好啊，不同。咱今嘛规定不可以买卖枪支嘛，只有枪支犯法嘛，我们不可以吸食毒品，吸食毒品贩卖毒品是犯法。
请问新闻局明天可不可以发一个文宣？持有枪支的好处，可以保护人，保护自己，路见不平还可以拔枪相助，可不可以？不可以耶。禁护为什么可以在帮违法的事情在做宣导？你这禁护是带头在违法。我干嘛不一定呢？因为如果用连胜文的例子，我开放枪支打一枪又不一定会死。啊，毒品吸一点点也不一定会死，对不对？侯乙用那个做广告看看，看看连战心里在家里是想什么事情。其实连晃讲到的是一个重点，新闻局凭什么替这个东西做宣传？这是既定政策吗？马总统不是说没有立场吗？立法院已经修法了吗？也没有、哦。新闻局凭什么？其实新闻局这个就是在呛民进党那些县市长。我觉得民进党县长不要怕。因为这个法会修成什么样子还不知道。马政府在美牛这个事情会怎样还不知道。我觉得民进党明天应该立场很坚定。你新闻局做违法的事，我县市根本就可以不要遵守。是。哦，等一下哈、哦，我们这个开放给大家call in，来先休息，进广告。